不赞成改国名马其顿总统开会三分钟就拂袖而去。希腊与马其顿为化解近30年的纷争，好不容易达成马其顿改名为北马其顿共和国的协议。不过，马其顿总统13日表示，他不会签这个违宪协议。马其顿总理柴伊夫12日与希腊总理齐普拉斯宣布达成这项历史性协议，但马其顿总统伊凡诺夫13日和总理外长开会时，不到3分钟就拂袖而去。伊凡诺夫稍后在记者会说，我不支持或签署此亦有损国格的协议。这项协议在未获全国共识、不透明情况下达成。它违反宪法，我不会让政治上非法的协议合法化。协议预计周末由两国外长签署，接下来需经两国国会通过。马其顿国会表决通过后，还要伊凡诺夫签字，并举办全国公投。如果伊凡诺夫拒绝签字，协议将退回国会复议，如果国会再度表决过关，伊凡诺夫必须接受。马其顿1991年宣布脱离南斯拉夫独立后，国名引发马国和希腊之间的争议，并妨碍马其顿加入欧盟、北约组织等国际组织。希腊北部有个马其顿省，古代是亚历山大帝的帝国摇篮。齐普拉斯宣称，协议是重大外交胜利，但希腊内部也有不满声浪，认为不应让其他国家使用马其顿这个名称。反对阵营周五、周六将在国会前抗议。